你估计要问了，黑芝麻作为让血管变年轻的黑珍珠，除了一般坚果都含有的不饱和脂肪酸和矿物之外，还有啥特别的别人没有的优势呢？这黑芝麻里头是独特的，叫芝麻素。哎，这种芝麻素呢，它最大的好处是幕后的这个英雄。嗯，它干嘛呢？它主要帮助肝脏来进行调配作用。什么意思呢？我们肝脏既有合成的功能，也有排泄的功能，还有分泌的功能，当然好多功能。但是呢，对于心脑血管疾病来讲，第一个是排泄功能，你可以吗？第二一个，你的这种分泌的功能，或者是说我们疏通的这个过程，你可以吗？但是黑芝麻素可以帮助肝脏排泄的作用，同时也可以起到一个指挥的作用，所以你该到哪去，你应该到哪去起到最好的作用。所以它可以帮助肝脏起到一个对脂代谢和脂的合成，包括一些排泄，起到非常好的一个调配作用，所以不至于让脂类的东西堆积在血管和脏器上。黑芝麻。